他真是高兴的，你不知道，你的事儿在你爸心里有多重。看着别人家的孩子都回来了，你回不来，他就老给我唠叨，都是我耽误了他，我耽误了他呀。可这好事来得也太快，他受不了。 扛住了，要是因为你爸他病，耽误了你上学，怕是你爸他真的就活不成了。别说不吉利的，我爸会好的。陈吉忠的家属来了吗？哎，在呢。哦，病人现在已经脱离生命危险了。啊，真的？太好了。不过病人恐怕以后再也站不起来了。 给他准备尿布，我让他别尿床了，生怕他是有情况，必须卧床，每隔2个小时就得翻一次身，否则会得褥疮。也别让他吃太多东西了，不然大便里面也弄不过来。有什么事儿你们就通知我吧。哦。陈晨，我自己的事是吧？哎呀，您哪儿搬得动他呀？你得去上学，以后给他翻身，不还得我的事吗？来来来，你试试。 谁呀？是我，我是陈志。啊，陈志啊，你在哪儿呢？报到了吗？支书，爸，对不起，我上不了了。家里突然出了事儿。啊？出啥事儿了？我父亲病了，瘫痪在床上，需要有人照顾。大学我肯定是上不了了，您把名额给别人吧。但是，我可不可以不再回去了？您能不能帮我个忙？帮我在滨河落户。 父亲身边一刻也离不开人。陈志啊，上学是大事儿，你该怎么上怎么上，亲家的事儿你别管了。父亲身边一刻也离不开人。陈志啊，上学是大事儿，你该怎么上怎么上，亲家的事儿你别管了。我父亲身边一刻也离不开人。陈志啊，上学是大事儿，你该怎么上怎么上，亲家的事儿你别管了。我背吧。哎，来，麻烦你啊，孙子，别客气。来，爸，这边。哎，把手搭上来啊。这多亏陈志伟来了。慢点啊。 喝水啊！哎，张嘴。走。哎呀，您别说了，等您好了我就走啊。哎，喝点水。走。爸，等您好了我再走啊。走。陈志，你走吧。张嘴。去上大学，爸这儿我来照应了。您别说了。陈志。
你爸这辈子为了查不清的历史问题遭了不少罪，可在他心里最重要的一件事就是你。你爸他们家是书香门第，对教育子女问题看得非常重要。要是因为他你上不了大学，你爸爸这辈子不急死啊？妈，您别说了。您看我爸现在这样，别说您身体不好，就算您身体好，您能照顾得动他吗？我怎么走？哎，张嘴。上大学呢，不上了。爸，哦，就这样，是这样吧？爸，慢点，慢点，慢点，哎，慢慢讲。啊，这边，这边，哎，这院。啊，就这院吧。陈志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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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陈志。陈志，陈志，陈志，在哪儿呢？别急，别急，陈志，你看，大姐，你听的是不是叫你啊？陈志，别急，别急，妹夫，是这儿啊？陈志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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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妹夫，陈志，陈志，哎，爸，翠花，你们这是？那不是说你爹病了吗？我们过来看看。 啊，陈志，妈，哎呦，亲家，你好啊，亲家，哎呀，我们翠花有福气啊！翠花，快过来，让你婆婆。哎，妈，可不敢。啊，你们几个都叫婶子吧。婶子，婶子好啊。这怎么了？这？妈，我还没来得及跟您说呢，这是我在乡下定下的对象，她叫翠花。 这是翠花的父亲，是我们村的老支书。这些是翠花的哥哥们。这不是说亲家公身子不好，咱们进去看看。那快屋里坐，快进，快进，快进来吧。都来吧。哎，哥，这边，这边。启忠啊，启忠，你看这是我。咱们两个谁大呀？我看着你没我大，叫兄弟吧。嘿嘿。 兄弟啊，好些了吗？你看，我带着你的儿媳妇来看你来了。翠花啊，哎，这就是你公公了。哎，爸，哎，兄弟啊，要说起来，人这一辈子谁没摊上一个病啊三儿的个，是吧？咱们养儿干什么呀？啊，不就预备这一天吗？你啊，安安心心的养病。 家里的事你不用操心了，亲家母啊，看亲家公这个样子，得有个人照顾了。陈志能上学挺不容易的，还让他上学去，我这亲家公就让翠花来照顾吧。嗯，那哪行啊？不，不争了，啊，翠花早晚是你家的媳妇，那家里有不顺了，正有人的时候，就叫他。 早尽几天，不就行了吗？是吧？哎，翠花，哎，你公公交给你了啊，这照顾好了，照顾不好，不说你婆婆，你爹我都不饶你，听见了吗？爸，你放心吧，不行不行，这可不合适，翠花一个女孩子，怎么能做这种事儿？什么事儿？哎呀，什么男的女的呀？儿子能做，媳妇就能做。但有一条，亲家母啊，翠花乡下过来的，啊，城市的很多事儿。 都不懂，你要多教教他。陈志，你爸这是……爸，怎么来哪儿不舒服？哎呦！爸，翠花，你们先到外间坐坐吧。啊，哥，爸，你们都先出去，先到外边坐会儿。好吧。是不是拉下了？你们先到外边坐会儿。翠花，你来，你来。哎，好，不行不行不行。 翠花，你来，你来，哎，不行不行不行，翠花，你先，哎呀，没事，翠花，来，翠花，来，哎，爸，你放心吧，什么都是家人，没问题。爸，您看这，陈志啊，你咋这么见外呢？啊，拿着翠花不当你们家的人呢？怎么着啊？我跟你娘商量好了，你这学这是大事，你该怎么上去还怎么上去。 啊，那翠花早晚得进你们家门啊，那这就算
早点进了你们的家门，不就完了吗？是不是？家里的事情你放心啊，有翠花呢，安心去上学。等你毕了业回来，马上就和翠花结婚，啊？妹夫，妹夫，你就听咱爹的，没错啊，听咱爹的，这爹的听咱爹的。过几天我再来啊，爸您慢走啊。回来以前啊，我跟翠花订婚了。哦，你那大学就这么来的？妈，您别这么说。我喜欢翠花，而且这几年她家里一直对我很照顾。那现在怎么办？我听您的。您要是不同意她在这儿，我就再把她送回去。如果现在没有他帮忙，你这大学还真的不能上了。陈志，我问你，你真的打算娶一个农村女孩？妈，农村的和城市的有那么大区别吗？你只要自己愿意，我不管。可是你得记住，现在要是让他留下来，你们的事儿可就定了。我们的事本来就定了，在回来以前，我们的订婚酒都喝过了。你这孩子也真是的，你这么大的事儿，你不跟家里商量商量？不说了，也难为你了。你得想好，现在人家家帮咱，咱可得记住人一辈子。哎，怎么了？那个，我看爸身上有点脏，我想给他擦擦。井在哪儿啊？我去打点水。城里没有水井，走，我带你去接水。哎呀呀，不用我来，走吧，走吧。给我吧。你带我走吧，走吧，走吧。景花，以后你就在这儿打水啊。这水一拧就出来了。哎，这谁打上来的呀？这不是谁打上来的，这叫自来水。城里真好，陈志，你给你爸请了个农村保姆啊？啊，苏老师，不是不是，没说什么，孙老师他不知道。哎，你在这儿照顾我爸不合适吧？你一个还没结婚的姑娘，怎么能伺候一个大男人呢？那有啥不合适的？他是你爸，那就是我公公，伺候他那是应该的。可是，在咱们这儿，公公和儿媳妇是有忌讳的。那我不怕，咱们只要为了你，我啥都不怕。你真要留下来，让我去上学？那当然了。我怎么报答你啊，翠花？哎呀，我不要你报答，你只要早点回来娶我就行了。好，哎，好了。翠花，我这一走就辛苦你了。辛苦啥呀？我在哪儿不是干活啊？你啥时候能再回来呀？放假吧。哦，你在那儿你放心吧，家里啊有我呢。嗯，谢谢你，翠花。谢啥呀？一家人还用客气？你要再说谢谢，我可生气了啊！行了，翠花，别送了啊，给我吧。我再送送你吧。不用了啊，给我吧，我走了啊。快活！怎么了，翠花？想家了吧？要不……
你说你咋还没走？我就开始想你了。翠花，一放假我就回来了啊！你等我吧。哎，你走吧。嗯，我走了，你快回去吧啊！父亲的大学梦，在我母亲的支持下得以继续。大妈，你老看着我干啥呀？我都不好意思了。闺女，叫什么名字？哦，我姓张，我叫张翠花。喜欢我们陈志。啊，翠花，你还是个姑娘，你不应该做这些事情，让人家笑话。那怕啥的呀，我愿意干，为了陈志，我啥都愿意干。大妈，别叫大妈，叫妈。大妈，哦不，妈，那怎么说，你认下我这儿媳妇了？这是陈志的床，以后啊，你就睡这儿。妈，不用，就我睡爸那屋就行了。我晚上他有个啥事儿，我还有个照应。那行了。哎呀，没事儿，妈，这不是一家人吗？没事的，妈。这是咱们家的粮本儿，还有粮票、布票、糖票、邮票。你爸每个月啊是30斤粮，我是27斤。没在这儿，想着晚上把盖儿盖上，别轻易让它灭了，灭了再引麻烦。锅碗瓢盆都在这儿。哎。儿媳妇的福了，翠花，把你爸的褂子烧出来啊！翠花，哎，翠花，看什么呢？这鞋垫儿，这是我送给陈志的，他咋给扔褥子底下了？原来是你送给陈志的，怪不得呢，可珍贵了。啊，是，哎呦，宝贝的不得了，都不给我看，上学去，我说你带上，垫在鞋里头，就是不愿意，还嘱咐我要给他收好了，我不知道啊，所以我就把他塞褥子底下了。真的吗？真的，这孩子也是，都订婚了，还有什么不好意思的？多说一句话，我不就得收好吗？那行，那我替他收着吧。哎，先放这儿。奶奶的担心不是没有道理。当我母亲在父亲家含辛茹苦的时候，我的父亲在大学里遇到了他的初恋。故事还要从他报到的那天说起。需要帮忙吗？你是来报道的吧？那就别客气了，我也是来报道的。来，我帮你拿一个。你哪个系？历史。我也是。人还真挺多的哈。文学系在那边。哎，请问历史系在哪儿报道啊？啊，你们是新来的吧？是。来来吧，给我吧。不用，给我吧。老师，我们自己来吧。不是老师，我昨天才报道的。
我也是历史系的，咱们是同学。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陈志。你呢？叶秀罗。啊，哎，你们是一起的？不是，刚认识的。我叫马庆生。那来吧，这边。好，来来来。好，拿走。来来来，好，一个。刘老师，来，新来的。好，老师，哎，这是我的报到证。好，陈志同学啊，陈志。好。老师，我想问一下，咱们学校有天文系吗？现在还没有。即使有的话，我估计今年也不会招生的。怎么，喜欢天文？我就随便问问。好，来，正好了。叶秀罗，也是我们班的，对。好，叶秀罗。名字。哎，陈志，哎，你刚才问天文系，天文系是干什么的？天文就是研究天文的。为什么研究天文啊？这个说起来挺复杂的，简单说吧，就是研究宇宙。你比如说，天体的运行周期啊，宇宙是如何起源的呀？天体的运行对地球有没有影响啊？等等等等。当然还有更多的分类。研究天文干什么呀？没用。哦，是这样，陈志，既然分到咱们班了呢，你呢就要踏踏实实学习。是啊，我先简单的给你们介绍一下咱们班的情况。来，下台阶。咱们班呢，一共有27名同学，19名男生，8名女生。对了，党员有11名。哎，陈志，你是吗？是什么？党员呀。我不是党员啊，以前入过团，早超龄了。叶秀罗同学，你是吗？我也什么都不是。没关系，我呀是党支书，我会帮助你们呀，尽快的跨入党的大门。陈志，你在这儿等我一下，我去送叶秀罗同学到他宿舍去啊。马书记，我自己来吧，我自己过去。不，革命同志互相帮助嘛，走吧。对不起，我自己来。来。慢点啊。小心。马书记，你帮我拿一下。你这是何苦呢？我帮你来，走。马书记，你等我一下，我马上回来。走。谢谢。父亲就这样开始了他的大学生活。那个时候，并没有多少人学习，可是父亲学。思维对于存在的关系的问题。这个问题的第一方面就是精神和自然界，何者是第一性问题？根据这个基本问题，把哲学家老写信干嘛呀？必须得写啊！现在我们上学工资涨了，可是这个月我厂里的工资还没有送到家里。件事儿要说，待会儿呢，党员同学们留一下，要开党员会。还有就是，批林批孔的稿子，绝大部分同学都交了，只有极个别的同学还没有交上来，希望大家尽快写。啊，另外，对了，这个呀不是作业，是革命大批判，是政治态度问题。还有一件事呢，就是今天晚上啊，在学校操场放映革命电影《决裂》，要求同学们都看。最后一件事就是生活费下来了，今天晚上可以到生活委员那儿去领了。下课吧。
叶修罗，你可以留下来开会。哦，我不是党员。没关系，积极分子可以列席的。马书记，我觉得我还不够资格。现在我们接着讲马尾巴。你站起来讲话，我提意见，你把扣子扣上。说吧，学校是不是准备派我们到内蒙去养马呢？严书记，上课都几个月了，你总是养马，可我们这儿马很少，特别是山区就更没有马，就连这匹既不会叫也不会叫的石膏马我也是第一次看见。再说你讲的我也听不懂。叫什么？今天我们讲一下马尾巴的功能。马尾巴能有什么功能啊？你听他讲，来讲讲讲。这马尾巴能有什么功能？哎，这讲一个讲一个，快点啊！马尾巴真有用。啊？哦，你们接着说，接着说。别，你讲讲讲讲有什么功能？对，就是。我也不知道，我顺口瞎说的。不可能。哎，陈志，你肯定知道。你在农村待了六年，能不知道马尾巴的功能？对，给我讲讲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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讲。来来来来来，其实用不着我说，你们想想吧，在漫长的进化过程当中啊，动物身上凡是没有用的器官，早都退化了。你比如说人的尾巴，不早就没了吗？但凡是能保留到今天的，就一定是有用的。具体说到马尾巴，它是马的保护器官，它可以保护后躯和生殖器官。有防寒保暖的作用，它又像一个活动的扫把，它这样扫来扫去的呀，既可以清洁后躯，又可以驱赶蚊蝇，能够让马安静的觅食和休息。马尾巴还是重要的平衡器官，马在快步跑的时候，马尾巴高高翘起来，能够保持马的重心平稳，就像船和飞机的尾舵一样。另外啊，马尾巴对人类也是有用的，那个拉小提琴用的弓，那个弓弦，那个就是马尾巴做的。用马尾巴做的绳子那是最牢固的，牧区都用它做套马的绳子。还有，如果马没有了尾巴，那徐悲鸿的奔马还有现在的神韵吗？太难了。谁说呀？哎，马尾巴还有什么功能？保护功能，能保护什么来着？生殖器官。陈志，陈志，哎，那个，你的那本弹簧，能借我看看吗？不是弹簧，是弹簧。别骗我了，我知道是弹簧。哎，你是从哪儿弄来的呀？咱们图书馆后面有一间小屋，里面堆的全是世界名著。前几天图书馆搬家的时候，我帮看图书馆的大姐干活，她一高兴就把这个秘密告诉我了。真的？那能借我看看吗？这恐怕不行。她跟我说完就后悔了。哎，不过你想看什么，我去借，咱俩看。行啊，那你帮我借本《少年维特之烦恼》。哦，哪个少年不善钟情，哪个少女不善怀春。行啊，你怎么什么都看过？什么时候看的呀？你别忘了，文革刚开始的时候，我都上高三了。那个时候，这些书啊，图书馆里公开借。那个时候我还小，所以都没看过。哎，批判稿你写了吗？早写了，我都交上去了。反正早晚都要写，早写早利索呗。可是我怎么写写不出来？昨天一个晚自习都在折腾这事儿，到现在才写了几行。这还不容易啊？你找一份《人民日报》，再找一份《红旗》杂志，抄就是了。天下文章一大抄，就看你会抄不会抄。你记住啊，一定要报纸抄一句，杂志抄一句，凑在一块儿就不会有人发现你是抄的。最好再加上一份《解放军报》，就更保险了。要不我替你抄。你这个人真怪，怎么什么事儿都这么乐呵呀？
为什么不乐呵呀？不用干农活，天天有书看，还有人给你发生活费，这是神仙过的日子。哎，叶修罗，你为什么成天闷闷不乐的呢？没什么。陈志，陈志，先走了。哎，你们俩说什么呢？啊，没说什么，随便聊几句。你有事儿啊？啊，那个，今天晚上啊，哪儿都别出去，开个会。什么会？我不是党员啊。不是党员会，是咱们同年级的老乡开的会。老乡？啊，老乡开什么会？嘿，咱们同年级啊，有十几个滨河来的老乡，大家彼此认识一下，以后万一遇到什么事儿，互相有个照应。哦，我还是不明白，老乡啊，这算什么组织啊？陈志，有句老话，在家靠父母，出门靠朋友。你呀，刚刚走上社会，等你以后真正走上社会的时候，你就会发现老乡的重要性。行了，晚上302教室啊，别忘了。咱们大家都是从滨河来的，滨河呢在全省是个小地方，又比较穷，好被人欺负，所以呀，咱们滨河来的同学一定要抱团啊。在这待会儿再看。陈真，你的信。哦，我说呢，哦，一定要抱团啊，要让全校的同学都知道，我们滨河来的同学不好被人欺负。你父亲的病已经日渐恢复，最近可以在别人的搀扶下走动了，这一切全赖于翠花的悉心照料。陈志，你找了个好女孩，她很能干，能吃苦，没有她就没有你爸，你也无法在学校安心读书。你一定要把这一切牢牢记在心里，将来报答。叶秀罗，陈志，你怎么来了呀？哦，我，你没事吧？没事儿。我能帮上你什么吗？不用，谢谢。啊，那对不起，打扰了，那我就回去了。哦，快熄灯了。你也早点回去吧。叶绮罗，我不知道到底发生了什么，但是也许这个可以帮上你。这个啊，当你烦恼的时候，可以用它看星空。等你看到浩瀚星空的时候，你会发现人的痛苦是多么不值一提，你的心胸也会开阔起来。要不要试试？来，你跟我来，你拿着。你看，天上的星星多漂亮啊！你会识星座吗？会。那我教你吧。我先教你认小熊星座。哎，你看那颗星星。就那最亮的那一颗，看到了吗？嗯，看见了。那是我们中国人说的北极星，也是小熊星座的 A 星。你看，顺着这颗最亮的星星往上看，
有一颗较弱的星星，看到了吗？哪？那边，那个北极星的上边。哦哦，看见了。然后往左拐，那边还有一颗较暗的星星。你把这几颗星星组合起来，想象一下，像不像一个小熊的头？在它下边还有几颗星星，像不像小熊的躯体？看见了，小熊星座。对，那就是小熊星座。你看那边那一大片星团，展开你的想象，像不像一头大母熊？那是大熊星座。大熊星座和小熊星座来自于希腊神话，关于他们还有一个美丽的传说呢。传说有一位美丽的女神，她和天神宙斯生下了一个儿子叫阿尔卡斯，可是这事儿被天后赫拉知道了，赫拉一怒之下就把女神变成了一头大母熊，把她的儿子变成了一头小熊。这就是大熊星座和小熊星座。这母子俩被赶到了北极附近，他们要围绕北极不停地旋转，永不停息。所以那几颗星星是永不沉落的，而天空中其他的星星，你看着我干嘛呀？怎么不看星星了？陈志，我刚才是在祭奠我父亲。你父亲？我父亲以前在省政府工作，文革开始的时候被打成了走资派，他就自杀了。哦，你父亲是不是叫叶剑？原来的副省长。去世以后，我的继母也改嫁了，整个家里就只剩下了我一个人。你看到那两个箱子就是我的家，我就带着我的家，在这个叔叔家住两天，在那个阿姨家住两天，直到后来，他们跟上面说了情，我才上过大学。这么多年来，我一直想找到我父亲的骨灰，也算是有个念想。可是今天有一位叔叔来信说，可能再也找不到我父亲的骨灰了。从今以后，我都不知道上哪儿去祭奠我父亲。不知道该怎么劝你，你别再伤心了。没事儿，刚才你跟我讲星星的时候，其实我心里已经好多了。我跟你讲了半天星座，我想说的是，有些东西别人是可以夺走的，但是在我们心里，有些东西别人是永远夺不走的。梦想，现实的活着，好吗？谢谢你，陈志。就没有我和咱们家的今天，请您带儿子
向翠花说一句：“辛苦了。”告诉她，我想念她。她不识字儿，她呢，我就不写信了。怀揣梦想，现实的活着。就这样开始我们。